这个时代1960年代1970年代跟这个本省人吼肉狼占人口的比例相比之下很少了，很少了，这个事实啊。是是是，来，我们再给大家看，刚刚你们讲说陈虎门去泰国，这少将嘞，这是这个啥？丁禹州下来，潘西贤会记得吗？国安局副局长，不，一个会计，会计，伊是少将嘞，伊退伍了嘛是去中共嘞。干部呀，本来不知道哦，按照这个丁禹州讲，伊是真的去经商哦，结果中共知影了，甲抓起来呢，甲今嘛无回来呢，唔当袂记的呢，那为什么不回来？中共希望讲一旦从他身上得到一些情报，情报哦，是啊，除了潘西贤去中国，啊，佫会记得一个上校，叫刘冠军，刘冠军，奉天跟当阳专案那个，啊，伊去倒位，嘛是去中国啊。哦，后来发现他偷渡去中国啊！我要讲的是讲，拢是这些人是去中共呢，这不是台湾的危机吗？所以讲啊，你注意啊，看就是讲，因这些人当民主进步党咧执政的时阵，表面上伊嘛是听你哦，你甲下达命令伊嘛是，大家看下第二顺，拢总是同款，我忠于国家，忠于制度，本地中国那边是斗争的对象哦，对，但是你甲看。实质也是讲，当当伊无互互你当局所用的时阵，伊走是对，唔是走咱台湾的某一个政客，跑到一个跟他血意相同的地方去呢。其实最近还有一个，伊唔是走去美国呢，做情报的人，照理说中国是敌人对吧？是啊，但是伊唔是走，伊是走去敌人遐呢。所以有些，这足恐怖的呢。所以有些咱个想法就是讲吼。即你讲七档有够无？大家拢讲无够啦，但是无得个话，人嘛甲你反问呐，啊嘛甲你反问呐，反问讲啊，搁互恁八档，迄协议敢会做一个转变？所以我咧个看，目前台湾咱拄着遮尔那侪像即款，上主要是认同即个问题。认同，认同。如果这八年那认同未过来吼，真可怜，就是咱拄啊看到的。遮尔那侪人上台时讲话拢总共款，但是脑袋瓜想的就是不一样。没有认同，被你认同。其实做情报，我查就其实做情报的人，你走去中国那边较欢迎。你那边活的会比在这边快，因为他东西太多，你不理会他，一边提。嘛，不会跟你讲。所以这从事这行面的人，上尾也拢会搁走去那边。这跟因摆咧，这蒋经国时代一个咧。政工干校教那个三民主义那个马币啦，马币，我一阵三民主义是大师呢，大家拢在读伊的迄种啦。要去训练，要家己国民党的什么什么班，都一定要去读他的。最后他还是跑去中共那边，他也在教啊，两边都同啊，一样的、啊。咱来看，最近其实签证系统发生一件事情吼，在咱台湾很怪，拢煞拢无人注意。好，一些香港媒体是有报道。那个军情局、国安体系、越南站、两个。上校跟中校，被中国诱捕啊，被中国诱捕，也就是说，我们整个军情体系、国安体系在越南站在越南的整个站是被中国来渗透，结果伊的司机把这两个咱的情报，咱国安局还是军情局派去那边要去监督的，你知道吗？可是派一兵要去看看站里头的状况的，竟然司机载了就往中国跑。结果就在中国被诱捕，而且一去就是中国的情报人员就马上包围，然后枪拿出来就把人押走了。这个歹机，其实在香港媒体有一些报道，也在国安局里头，我相信是一个大风暴。然而台湾都不知道，这到底是安怎？我是希望讲大家去选看麦。第一个，它严重的问题就是说，它的一个我们的国安情报系统设在越南的站是被整个渗透的，而我们政府我们的国安情报体系派去。肯定是督考的两个上校级的定义系长官，竟然被这个站整个出卖，把他们载到了中国，被中国来逮捕。这就是说为什么海外的更严重的地方，也就是在他们失去了效忠的对象的时候，到底谁才是他们效忠对象？是中国吗？还是台湾？我觉得这一点主要在于说，第一个就是中国投入在这种对台情治斗争工作的预算是我们的不晓得多少倍了。以前杨尚昆讲过一句话，他说对台宣传不封顶，就是说那个用的钱是没有上限，不封顶。那是什么时候呢？1991年，那个时候他们的经济跟现在比还差很多呢。他就觉得说这个东西不能省钱，而且只是对台宣传，他还没有讲
对台情报哦，所以最近有人讲什么中共的舆论战啊，什么六战那些哦，台湾这边的人说啊怎么样怎么样，其实对他们来讲这是他们的思维啊，一定要用这种方法彻底的把你影响掉，你派到台湾的人员，台湾派到那边人员，不是利诱就是用各式各样的方法了，所以这个非常非常大的力量在影响他们，所以这个时候如果认同又有一点问题哦，那怎么抵挡很困难啊。我在念那个丁禹州讲的话，他说啊，国民党失掉政权后再出发，那一年九月不是办理党员重登记吗？他说我当时虽然转换为民进党政府的国安局长，仍在国民党最困难的时候重新登记为党员，缴了一万块，终身党员，缴了一万块党费，称为终身党员。他说这是我对政治的态度，就是身为国民党的鬼了啊，身为国民党的人啊，死了国民党的鬼了。他说这句话最才重要啊，这是我对政治的态度。五条柳哈，过来，他说啊，后面啊这两年多在民党政府里的日子，带给我的绝不是荣誉，好，这段日子不仅是一份责任，也是一份煎熬。那他可以辞职啊？他说，对他有讲，他说我已有随时准备走的打算，只是在等待时机而已。我想请问你，你要做你的国安局局长，那是这煎熬呢？那是随时吼，无想要做，你等时机要准备走啊呢？伊的政治态度是国民党诶，你嘛敢用个怀疑噶？我搁做两当官呢。来，等一下，我们继续讨论，先休息，进广告。